然后出发。哦，这里有个牛。哇！呜呼，兄弟们 ，Look at this！ 这玩意让我搞到了啊！这个是那个剧中那个什么什么博士用的那个小枪啊。就让这个盗版厂家给做出来了。拼多多好像40到50来块钱拿下吧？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它这断了，不是刚到手就断了，这坑爹吗？这是。看一下送的卡片吧。这个卡片，哎，这条码都没有啊，这刷不出来啊，这也，怎么条码都一样的？哦，这就有一张刷一下，估计是刷不出东西。我擦都不好擦，反了吗？看一下它这个怎么玩吧。这跟剧中一样是可以转的。刺激！不是这，我玩错了吗？这不是转的吗？哦，可以来变身，召唤。打爆德凯，说好是个枪的呢，怎么是个匕首啊？哦，兄弟们，这样正常了，哎，终于正常一点了。这就是这个枪嘛，遥控器嘛，是吧？然后把这个卡片塞进去，然后转一下，就召唤成功了，是吧？装一下电池吧，这刚回来也没电池，算了，这边旁边刚好有，稍微借用一下啊。看看会不会有这个惊喜呢？是吧？会不会有惊喜？这虽然说外观稀烂啊，直接给我玩碎了，但是还有音效啊，这可以啊，这灯五颜六色的，可以忽略啊。我们重新来一下，开机。像模像样的啊，插进去。没啦，然后呢？然后出发。哦，这里有个牛。哇！这也行啊？这是像模像样的呀，兄弟们啊！哇！这个模具有点稀烂啊，做的跟那个什么扁鱼一样的，怎么这么扁？我觉得剧中没这么扁呢。这玩意儿，换一张卡片试试看，召唤个怪兽。果不其然，音效都差不多啊。哎，怎么还按不动了？怎么说呢？40-50块钱是吧？这个音效至少享受到了啊。那么别的就不多做要求了。我操，怎么可以碎成这副样子？那么到这边就是本期视频可以给大家带来的所有内容了。喜欢这个视频不要忘记点击屏幕下方的订阅加关注啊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